这款代茶饮呢叫做姜枣陈皮茶，它主要是由生姜5克、大枣2枚、陈皮3克来构成的。在《名医别录》中，关于生姜的记载是这样的：味辛，性微温，归肺脾胃经，散寒解表，温中止呕，温肺止咳。大枣呢味甘，跟生姜配在一起呢，既能够补气，另外呢它还有一个调和营卫的作用，它提升的是人体的抵抗力。陈皮具有行气化痰止咳的作用，这3味药物呢配合在一起，具有扶正气、扶阳气，然后预防冬季咳喘的效果。取生姜5克、大枣2枚、陈皮3克，煎煮3到5分钟，每天饮用就可以调体质、补肺气。除此之外，专家还向我们推荐了2个位于胸前的穴位，经常按摩也能够起到一定的养生作用。这2个穴位呢是云门和中府，它们都属于手太阴肺经，既可以呢预防冬季的咳喘，也对我们平时这种呼吸系统有一个非常好的保护作用。大家把手垂下来，沿着我们的锁骨往外摸，摸到的锁骨的下窝凹陷处，这就是云门穴，它位于我们肩胛骨会圆突的内侧。云门穴下1寸，大拇指的这个宽度，这就是1寸，就是中府穴。中府和云门呢，这2个穴位除了治这个咳嗽喘，另外呢，有时候我们长期伏案之后所导致这种胸闷憋气，我们通过按摩这2个穴位呢，也能缓解这些不适。云门穴和中府穴，我们可以每次按3组，每组按36下。另外，由于这2个穴位非常相近，我们可以把手握成拳头的形状，一起去按摩这2个穴位。怎么样？在3伏天预防冬季慢性咳嗽的养生方法，您都记住了吗？代茶饮姜枣陈皮茶，穴位推荐云门穴和中府穴。趁着3伏天还没有结束，大家一起调理身体，提早预防冬季易发的慢性咳嗽吧。